我是阿奇，陈世安和他的朋友相约，下周中午12点的时候，以我为赌注，在球场对决。但是作为体育白痴，身高又仅有1.75米的他，却幻想着在比赛中能够扬眉吐气。继续投。也许是为了寻找扣篮的技巧，竟然还搬来了梯子。但是这个时候我发现，陈世安奇葩的行为竟然引来了路人，甚至还有人拿起了手机准备拍照。不好，如果拍下的视频被他的对手看到，那陈世安岂不是身败名裂？可以拍了。凌晨4点的噩耗，可别走了，咱曼巴精神永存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